Selina 人家轩从小就是资优生，毕业于北一女的她，日前重返母校，甚至穿上小绿绿制服，与学妹们一起打篮球，重温青春。只不过 Selina 过去多次自嘲胖到无下巴无锁骨，但粉丝却发现 Selina 似乎又瘦了，不仅四肢纤细，脸蛋也变回 V 脸，让不少人纷纷留言大赞。Selina 在 IG 上提到自己以学姐身份重回母校北一女，并写道：“我仿佛又回到了高中时期，充满热情与活力。”同时也勉励北一女篮的学妹们，球赛如人生有输有赢，但是只要坚持下去，在我心中你们都是赢家。这也是 Selina 时隔19年再次穿上小绿绿制服，还像高中生一样卖力奔跑打球。不少粉丝大赞 Selina 根本是应届学生，穿那件制服实在有够青春无敌，怎么保养那么好？请问一下，今年满18了吗？自信的女人真美。